为关怀所有受造物，我们一起祈祷。慈爱的天主，求你向我们指出在世上什么地方，去作为向所有受造物传播你慈爱的工具。因为在地球上的所有受造物，没有一个在你眼中是被遗忘的。求你光照掌权者和富有者，不要让他们陷于冷漠的罪过，使他们热爱公义，辅助弱小，并关怀我们居住的这个地球。穷人与世界正在哭泣，哦天主，求你以大能和真光触动我们，帮助我们守护所有的生命，准备一个更美好的将来，迎向你那即将来临的正义、和平、爱与美丽的天国。我们赞美你，阿们。